太子团，由中坛元帅吕哪吒以及济公师傅两位神尊所组成的。传统的说法里面是三太子非常调皮，我们必须请济公师傅以佛法无边的这个佛法来教化我们调皮的群众。那大家虽然呢，我们还是绕进晋江这么多年，后来也有一个传统，三太子、三太子和阎浮法盘果四福，然后信众可以求取来太子团、太子团、太中南一样太子，他口中的这个奶嘴来作为小孩保平安的一个象征哈。